背面都好看。这个全真发纯日感发型，快学起来吧！先取头顶1缕头发扎起来，小幅度的扯蓬松，要记得少量多次哦。耳后斜向上1缕头发和后面刚刚扎好的头发扎一起，侧边也一样扯蓬松，另外一边也同样操作。后面所有的头发跟刚刚那个辫子1分为2扎起来，记得耳后留1缕头发，两边同理。拿着头发比一下要留的环的长度，在那个地方扎起来。接下来就是打泡泡辫，重复好几个。向上绕环，拿1字夹固定住，剩余的辫子向里绕，然后继续拿1字夹固定住。发髻间隙太大了的话，可以拿一个小夹子夹起来。另外一边也是一样的操作，最后再上发饰，完成啦。